下来，我讲咱伊莫干咧请主持人，足敢开钱的吼。除了这个安排四点钟之外，这个辣妹安排真的是接连不断哈。所以呢，紧接着下来哈，当然呢，我们现场好朋友有手机、相机，喜欢拍照的好朋友哦，也不会吝啬哦。当然看到香菱，你们应该很开心哦。紧接下来是我们的心如，当然也是要摆一些 pose， 让我们好朋友啊，心如遇到我每次都很头痛，他每次都要摆很多 pose， 想到无波啊。来邀请我们心如，等下呢先为大家带来两首轻松的歌曲，稍后再为大家带来我们性感的舞蹈。来邀请我们心如安排这一首阿弥陀的歌声，放丢最勇男。谢谢，大家好。当中最困难。